好的，我们传福音用什么方法开始？最好的方法是根据人的需要。有人你看到他很不开心，你就了解，你就了解。其实他不开心，你很容易看到的。你看他的面貌，看他的表情，看他的说话，你就知道他不开心的。当然你不要说你不开心，你不要伤心，但你不开心。与他沟通我知道有些时候照顾家庭很困难的，我也是照顾家庭也有很多困难。然后他就说，我觉得女人很多时候讲话都是讲这些家庭啊、家人啊这些困难的。那听分享的时候，你就回应他啊，我知道你觉得很苦很辛苦。然后时候你可以用一些方法讲出来，他不觉得你是传教最好。你说我起初是很辛苦的，我睡眠也不好，有睡眠又很多很多困难，很多痛苦，很多压力。但后来我找到一个秘诀了。你想不想知道？我找到一个方法，很开心了。现在我每一天都很开心了。就用这个方法，就可能他会有些兴趣。我现在很开心了。很多人传福音是说，你信耶稣了就去天堂了，但这个跟他关系不大。但开心与他关系更大。那我们就是尽量用一种方法让他知道我们的里面真的从里面开心出来。所以首先你们自己有这个喜乐，我里面从里面开心出来。他问你怎么样了，你就说亲近神，真的神的喜乐就来到了。有些人说我也有祈祷啊，但我没有喜乐啊。我们可以说圣经说用心灵和诚实也相信神很多喜乐，相信神也享受神，我带你享受神好不好？我也可以为你按手祷告，可以经历神的平安。所以你自己充满喜乐，你就有喜乐的恩膏。所以你留意这两天都很多人喜乐，因为我本身是喜乐的。但如果我是很重担的，我的话也是充满重担的话，你们就比较难经历圣灵的喜乐的。但我的里面是很喜乐的，很充满喜乐的，这样的话我们为人祷告就有这个喜乐的恩膏。这个所以不同的方法，你可以邀请他来我的家我可以，或者是有些人分享这个人他本来可以分享，如果你曾经帮助不同人，你的教会有没有很烦恼的人，你帮助他们，然后可以的话录音或者是拍录影记录他们的见证，他们本来怎样低沉啊，例如你的情况，你可以录音，你可以传给他们，他们就告诉别人这个姐妹啊以前呢很不开心的，但参加这个聚会就放手了，而且亲近神就有充满感动又充满喜乐的，这些见证就可以帮助人。这个是一种方法，根据人的需要进入，但还有很多其他的方法的。另外一个方法我常很多时候用的是，你有没有想过这个世界有没有神？你有没有想过？我不是告诉他有神，我是说你有没有想过这个世界有没有，最好像说你有没有想过有一位爱你的神，你有没有想过有充满爱的天堂？用这个方法问他，有些人真的 回答我的，他们回答告诉我他们想过。那你的结论是什么有些人说现在是相信的，有些人说我想过我不相信，然后我就告诉他为什么我知道神是真实的，真的神可以经历的，我就告诉他的证据，我有文件另外写了就是这些证据证明神是真实的。我会传给 Deborah， 然后传给你们我这些文件。
你们可以用的。另外，这个世界很多灾难也是可以传福音开始的。你有没有发觉这个世界？这个世界很多灾难，你就说你有没有留意进来的洪水比以前更严重啊？这些热浪比以前更严重啊？这个是圣经已经说了，耶稣要回来，真的有神要回来的。你信耶稣，耶稣回来，你可以去到天堂，在那里充满爱，再没有灾难的，充满恩典。在那里你会很健康，很快心，很开心，没有烦恼的。如果是病人，就通常都很简单的，我们直接的说，可以首先问候你的病怎么样啊，你身体觉得怎么样啊，他觉得很辛苦，我们就问他，你想不想我为你祷告？耶稣能够安慰很多人，医治很多人。有些时候我就是在街上也街上为人祷告，他们马上觉得舒服。这个是我们可以操练的。有一次我有一个小孩子玩这个，我不知道叫什么滑板，然后跌在地上在哭。我就走过去，我就说，你现在很痛啊，我为你祷告好不好啊？他说好啊。我祷告完之后，我问他，你现在觉得怎么样？现在觉得好了，好些了。然后我就说，神这么美好，你信耶稣，跟从耶稣，耶稣就祝福你了。这个就是根据他的情况，因为我有很多这些见证，我希望你们多为人祷告，你就很多见证，你就随时可以用，随时可以用来传福音。另外有一点是有些人你可以对他们说的，就是你知不知道科学家也知道人有灵魂，科学家证明人有灵魂，你知道吗？科学家证明人有灵魂，怎么知道呢？就是曾经有很多人死过，然后他们灵魂出窍之后，看到周围的事情，听到周围的人说的话，然后急救之后他们回来，医生以为他死的时候没有拒绝，但他们说不是啊，我刚才见到你谁进来谁说什么，有些形容他们离开这个屋子，屋顶有什么都能够形容。有些人去到另外一个地方，然后看到那些人在做什么也讲出来，都证明真的人有灵魂。另外有些基督徒去天堂经历很大的爱，很大的感动，就证明真的有天堂。有些人去地狱经历很大的痛苦，那你关不关心你现在的屋子了？你住的屋子如果漏水怎么样了？如果下雨的时候漏水怎么样啊？如果你的墙壁都倒塌了，你会怎么样呢？你会不会关心呢？那你会不会关心你永远住在哪里呢？很多人会说不关心，但我们可以说，起码你可以研究一下，起码你可以研究一下，看看是不是真的人有灵魂，真的有天堂，有地狱，想不想去研究？有些时候我传福音是用证明神的证据来讲的，有些时候用世界的困难，很多人觉得世界很多痛苦，很多罪啊，没有爱心啊，很多杀人啊，很多不好的东西啊，战争啊，很多。你有没有觉得这个世界很痛苦？你想不想有一个没有痛苦的地方呢？就是不同的聚会，有些时候我见到有一些奇妙的创造，例如你看到美丽的花朵，
美丽的蝴蝶，你可以说，你看看这些非常美丽的蝴蝶，这个世界上这么美丽的东西，这么好好味道的食物啊，你有没有想到有一位创造天地的神呢？不同的方法都可以开始这个传福音的。